台湾多久会遭受一次海啸侵袭？是否跟地震一样也有周期？探索海啸下一步，从海啸沉积物开始。海啸过后，部分海底物质，像是细小泥沙、贝类、珊瑚、海草，甚至巨大岩石被带上陆地，就成了海啸沙与海啸石。不像海啸石体积庞大，容易发现，海啸沙有可能被雨水冲刷，消失不见，或被掩埋地底数百年，甚至数千年。如何让更多的海啸沉积物重见天日，成了科学家解码海啸的一大挑战。西元1867年12月18日，台湾发生史上最严重的大海啸。根据文献记载，当时金山外海附近发生规模7.0的强震，海岸线瞬间退后数十公尺。接着，海啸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反扑，淹没今日的基隆金山沿岸。那这个黄冈里面，据说这个海啸的坡高有2丈高，那换算成今天大概就6公尺，大概就2层楼高。但基隆大海啸已经过了150年，还会留下什么证据吗？火山岩的碎屑，它就会是黑色的，那可以看到这个白色的成分非常的高。那根据我们的统计啊，大概有超过50%是石英，那这个在沙滩上是这样的一个特色。知道了金山沿岸一带沙子的特性，接下来透过钻井，看能不能找到什么线索。这边大概钻了接近30个位置，因为海啸6公尺啊，那6公尺以内都可以啊。那最低洼，越远离河流，然后又远离沙丘，那这样是最有可能。农田一片寂静，1867年基隆大海啸的证据就沉睡在地底。透过钻井挖出地底下的岩芯样本，基隆大海啸的沉积物总算现身。首次在镜头前曝光，岩芯表面还看得见稻田土壤，夹杂着一些稻子的叶或根。关键的2层沙令科学家振奋不已。60公分深的地方的时候，就可以看到开始有一层沙子出来，好，这颜色差别很大。那这个沙子呢，就有点白白黄黄，就跟我们刚才在沙滩上看到的沙子很像，也是石英很多的这个沙子。定年结果确认，其中一层沙就是150年前基隆大海啸所带来的沉积物。而另一层20公分厚的白沙，年代为300年前，时间更久远。这表示同一个区域在17到19世纪间曾发生过2次海啸。曾经发生过的，未来发生的，300年前发生过一次，在1867年的时候，它又发生了一次。能把海里的物质带到距离沙滩800公尺的内陆，海啸能量到底有多大？又是什么引发海啸？我们周遭的海啸呢，主要是由于地震或者是海底山崩所造成。只要有足够的能量，使海水产生垂直方向大幅度的扰动，就能引发海啸。幕后黑手通常是海底地震，导致海床破裂与错位。另外，火山爆发、海底山崩、陆地山崩都会扰动水体，规模够大都能引发海啸。美丽的沙滩暗藏危机，海岸由深到浅的地形，往往是海啸来袭时最危险的地区。
一边爬一边减速，一边减速一边堆积，那么那时候就是能量最危险的时候。幸好台湾东部海底地形陡峭，深极3-4千公尺，海啸来袭时海水不易堆积。西岸则是平均水深60公尺的台湾海峡，局限海啸的能量。要担心的是东北部海岸，海底地形相对平坦，西南部海岸也是由深到浅的地形。若遇到强震引发海底山崩，恐怕会对基隆或垦丁一带造成重大灾害。在台湾南边最严重的情况，大约会在18公尺这么高。科学家也找出了可能威胁台湾的海啸源。我们总共拟定了18种情境。那18种情境呢，主要是从台湾的东部花东外海，一直往南到这个马尼拉海沟，再往南到这个雅浦海沟，然后往东走到这个大家目前很有名的这个马里亚纳海沟。那我们能预测海啸的发生吗？过去观测海啸最常用的方式，就是在海上架设海潮仪或浮标，测量海水平面的高度，判断是否有海啸发生。但中央大学刘正彦教授的团队却找到另一种海啸预警新方法。南亚海啸及日本3.11大地震后，刘教授团队发现，太空中的电离层竟然也出现剧烈变化，产生太空海啸。像海啸啊、地震啊、像火山爆发啊，这种平流层重呢，这个全球暖化的，它大概或多或少都能够，因为它的那个拍动的那个能量够大，它天上是可以看得到的。地球表面的变化，为什么太空中的电离层也能感受得到？地面上震动1公尺的话，天上是可以震动，最大可以震动到100公里。它是放大大概是10万倍到100万倍。太空有点像一个放大器。在地表大气分子多，所以海啸引发的大气波动不容易呈现。就像跑步时周围很多人可能会撞到人，所以跑不快。相反的，周围人越少，跑的就越快。所以到了高层大气，大气分子骤减，海啸所引发的大气波动，在太空就会放大。地面上的剧烈变化，就即便不是海啸、地震产生的地表瞬间的位移，都很容易在太空中的电浆看到它的扰动变化。观测电离层，掌握地球脉动，运用的工具也让人意想不到。开车的时候用的这些 GPS， 那大家万万都没想到说，原来它还可以用来做一些科研方面的，或者是实际生活上面的灾难的这种防治跟预警。当卫星讯号从2万公里的高空发射到地面上的 GPS 接收机，会经过高层大气与电离层。如果此时电离层电浆密度因海啸波动产生密度变化，卫星讯号在通过电离层时，就会留下异常振动的特殊记号，使科学家能进一步锁定海啸生成位置。它就是有点类似像什么叫做太空海潮计，或叫做太空浮标，所以它等于浮在那个地表350公里高。海啸波时速720公里，传到太空后引起的电离层扰动时速达到3600公里，比海啸波快了5倍。图中桃红色与浅蓝色为日本3.11大地震后的海啸波，红色、绿色、蓝色则是电离层扰动。可以清楚看到，电离层波动远远领先海啸波。透过电离层海啸预警系统，能提供30分钟至1小时以上的预警时间。中央气象局1993年开始在全台设置全球卫星定位追踪站，目前共有161站，成了侦测海啸预警的利器。日本的地面 GPS 接收站跟台湾一样，2个是世界上密度最高的。
人类无法预测地震，但只要有地震的讯息，就能掌握先机，提前预警海啸是否来袭。透过科学研究，找出台湾古海啸留下的警讯，面对终极天灾，不再只是坐以待毙，将危机转为生机。